视频一进来就给我双击的人，一定都是有钱人啊！谢谢大家。酸辣粉。 太过瘾了！羊肠，家人们，哎呀妈呀，来一口啊！太爽了！哦，五花肉。酸辣粉，鱼脊骨。 大不大？哦，好烫！螺蛳粉儿，家人们啊，高配的。非常好吃。有一个宝宝私信我说，让林姐吃一次可乐果冻，林姐安排了啊，记得你的小爱心哟。
火鸡料哈，整点火鸡料。太腥了，太腻了。羊脑，火鸡料留的。准备直播，自己做的土豆粉。你掉出来了，好了，直播省，直播省。妈真腻！大肠，哎呦我天，那个肠呢？好香！我这噎死我了！准备直播。螃蟹，放了好多芥末。马上直播。炸！太好吃了，这个手剥笋，老铁们，我又买了好多啊！哐哐两下，双击，嘿嘿，谢谢了啊！忽略我姐姐说话啊，她的油烟机怎么坏了？忽略，太好吃了，恭喜发大财啊！这个蛋糕是我吃过最好吃的，我们那里买不到。Hello， 宝宝们，明天又来给你们送金元宝来了啊！这个视频哐哐两下往这上面啊，你们年底全部都是收获满满。下个视频开始，抱个头，宝宝们，双击，双击，小狗狗吃一口啊！哇！直播的宝宝们，是个大羊排。哈喽，宝宝们，我第一次吃有点恐怖啊！等会儿你们来吧，直播间再吃吧，好吓人。来了，宝宝们，双击，谢谢，好苦。